情人节啊，今天的各位是在快乐的恋与提瓦特，还是无情的刷怪呢？在这样一个日子，让我们来盘点几个原神里著名的爱情故事。提示一下啊，米哈游的爱情是甜还是刀？你们懂的吧？上来还是先来几个比较符合节日气氛的。如果一点甜都不想看，可以直接把进度条拉到中间。后面的故事啊，一个比一个惨。首先，蒙德最早遇到的一对盲女葛罗丽，她常年都坐在这里，说是在等她的恋人叫古德温。她的恋人是跟着大团长法尔加出征的，所以虽然不舍，但也有排面。然而，相信很多小伙伴都做过他俩的日常了，就在城外没多远，你就能碰到孤零零的古德温。说来我到现在这个成就还没有拿到，愣是不给我刷呀，你说气不气？大家都做掉了吗？不过古德温之所以在这儿啊，也不是因为没本事，而是他出城时把盲女的信物弄丢了，找信物找半天，最后大部队走了，他没赶上，但他又不好意思就这样回去，觉得没面子，所以就在城外乱晃啊，也是挺无语的。不过看在米哈游给成就的份上，我觉得也许未来还会出些好点的后续，毕竟人家大团长兜一圈也快回来了，好吧？第二对常年霸占着极佳的位置，疯狂撒狗粮，这就算了，他们的情话更是让人起鸡皮疙瘩呀。你妈个头啊！毫无疑问啊，这俩算当年提瓦特的第一虐狗情侣了。但其实除了这俩人吧，旁边的护卫也非常的搞笑。这个歌德就是蒙德那个歌德大饭店的老板，也是莫娜的房东。看这话，每次看我都能笑出声，好吗？谁让你赚2分钱的？接下来是愚人众的爱情，我发现很多愚人众都有着极深的思乡之情，也是挺不容易的。他是北国银行的守卫，平日里根本没人说得上话，直到有一天，一位妹子给他留了信，那人跟他是轮岗早晚班的关系，平日里见不到，但写信写得温暖了彼此。调一下时间后，就会看到变成一个女的在这儿了。但其实很奇怪，你既然在休息，就不能去看看你的笔友吗？也不至于见不到面吧。再调一下时间，女的会说，其实她写的第一封信是写给哥哥的，忘在了岗位上，被之前那个人错认为是写给他的了。这样机缘巧合才成了笔友啊，也算是一种缘分吧。第4对是到期的，刚来到期时我们就认识了这位大小姐，她喜欢一个叫9条连治的，听名字就知道也算是门当户对了。他俩的剧情后来在邻人的传说任务里也出现过，女方虽想结婚，但嫁过去后自己家里群龙无首，恐引起势力纷争，所以最终把这个婚事给推掉了。如果不记得这个9条连治，他当时跟雷神单挑过，就是被打得有点惨。第5对没啥剧情，但胜在年纪。这个刘老伯经常回忆过去，回忆以前偷看一个妹子，他也说了，那妹子眼里也总是他，可愣是不表白。你也不看看你多大了啊，愣头青吧你！唉。那就在他旁边一点的地方呢，就是他一直暗恋的那个人了。他其实早就到了退休的年纪，还在卖货，只是为了等那个刘老伯。哎呦，真是气呀，真的是榆木脑袋。如果说以上5对还算是两情相悦，那接下来这5对真就是什么离谱剧情都敢来了。首先最著名的璃月渣男，在国外都有一定的名声啊。白天这位思思会独自在这里等一个叫潮汐的水手，到了晚上我们就能见证到渣男语录了。女方说结婚，男的说暂时没打算，女方说看到你跟别的女孩在一起，他说是普通朋友。什么与大海为伍啊！天哪，真的是会说呀！思思，我好累呀。累个屁！隔着不远的船上就有另一个受骗者也在等人，对，也是潮汐。看看，讲他跟明海巨兽搏斗的故事，北斗直呼666，很明显这妹子被他的故事骗得不轻啊。还有一个就是在须弥了，真的不得不佩服这海王的本事啊！看，被一位负心汉水手伤了心，他现在跳舞赚钱，就是为了以后找雇佣兵学舞，然后给那个渣男一巴掌，只能说支持。第2对就有点惨了，先找到这位思雨，她前2年刚结婚，丈夫生意越做越好，再聊下去她就说她想买鱼回去，但太多搬不动，要是板子哥在就好了。板子哥从小跟她一起长大，但是不喜欢她老公，很明显了啊。板子哥就在这里。重点来了，他为什么爱笑呢？思雨啊，就是前面那位，他俩从小青梅竹马，然后女孩子嫁给了大户人家，这种事儿真的是很打击人了。然而他还在笑，哎
真的不惨呀！哎，打工人实惨。老板，还要修吗？接下来这段大家肯定也接到过日常，古华派的师兄妹，师妹脾气冲得很，说2句就要怼你。师兄是为了出来寻仙学习振兴古华派啊，是的，就邢秋那个，原来他把师妹当成亲妹妹啊，我还以为是两情相悦呢。其实师兄性格蛮好的，师妹这个脾气呢很臭，全靠师兄照顾。现在这个日常已经出后续了，但我还没刷到过啊。就是师兄决定继续上路，可师妹她不愿意，要让她在古华派和自己中做出选择。最终师兄其实也舍不得，但还是跟师妹分开了啊。就是这样，不算啥好的结果。第4对，戏台这里有个范二爷开的茶馆，那个戏台曾经他和若星在上面跳过很久。若星是当年不亚于云锦的角色啊，然而他被那个绿衣服的冒险家给骗了，一生无依无靠。绿衣服的冒险家，是啊，别光说别人，你自己也没表心意啊，也是个榆木脑袋。哎，那么这个若星正是青侧庄这位老太太，可以看出她对戏子生活看得透彻，更向往田园生活。他就是那个绿衣服的冒险家了，这里的信息还是有些少啊，只说冒险家没有再回来，会想到斯坦利啊，但说不清楚斯坦利是里约的吗？那么最后一对更是炸裂啊！首先看看里约的公告板，水源有污染，原因是有个女的亲身跳井啊。再看还会有一条，小女花出不幸亡故，所以决定卖宅子。所以说自杀的那位也算是个大小姐。然而高能的来了，这位叫花出的明明就好好的在这里，你敢信？旁边的人说是她的跟班，但很明显小姐有些慌，问基本是问不出什么的，就说2个人要出远门。这家伙跟我说要去天空岛，一看就是做贼心虚啊！理一理啊，话出他爸说女儿死了，然而女儿明明在这儿，那么跳井的又是谁？再看看旁边的布告栏，这句很明显就是他俩写的要私奔。看苦心筹划和共同犯下的错误，哇，直接细思极恐啊！哎，是不是为了私奔搞了具尸体假死啊？甚至会不会是杀了个替罪羊？反正这俩家伙不像是什么好人。那么以上就是我觉得在提瓦特还比较有存在感的情侣了，他们的故事是不是符合你们对老米的预期呢？最后还是祝大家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没情的早日脱单喽，拜拜。